大家好，我邓慧文阿慧陪你做会心思有人知。大家好，心思有人知，我是阿慧。今天我请新的来宾、哦、大家之前可能没有在我的节目上面看过，这是我们法鼓山社大讲师林品谦，先称呼一下品谦老师。你好，你好，邓医师好，大家好。是品谦老师、哦欸、背景非常的扎实、欸、你做过什么？我做过什么？我做过人、欸、有跟我从你现在还在做人了、哦、你跟我有重叠的背景是你曾经在精神科服务，是你是精神科护理师，是阿贝亚转去做你做临床护理师护理长嘛、哦啊欸、我跟你说、哦、好哪我很怕护理长耶、欸，我听讲护理长经过的皮皮出来，以前职业创伤哦。妹啊，你哪会转去做长照讲师哈、啊？哦，这讲起吼，嘛是因为这个经验啦。因为咱去精神科服务的时阵呐、啊，你刚才讲，其实咱台湾人对精神科的病人吼，基本上都有一个先入为主的偏差概念。安哥，精神科的病人嘛是人啊，伊嘛会老啊。啊，伊食老了哦，伊嘛需要长照的需求啊。嗯、啊，问题是咱台湾，你即马对台湾头看到台湾尾。你看有几间像精神科的长照机构单位，到一百间，无，不掉点连五十间拢无嘞。真正要真正有收容这些有精神疾患的长照机构，真的不多，嗯，真的不多。但是因无需要吗？因非常需要啊。只是说，只是讲因个有另外一边是需要，就是因为个有一个精神科疾病的问题，所以伊变成讲伊的长照需求，诶，需求性的病情，个啊愈需要专业，啊愈要复杂。嗯啊、所以这个部分可能也是说因为这样，所以我们台湾目前对台湾好到台湾尾有这精神长照机构真的不多啦，不多、哦、真的不多，所以你怎么导心去做这件事情、哦、那是一部分、啊、一部分、啊、一部分、啊、另外一部分是因为我对个人的部分，个人我个人的部分，我对小孩我到就是四代同堂，我阿祖，我对小孩跟我阿祖，我阿公，我阿嬷，他给我听一辈啊，我整个林家差不多百外个人，没多少人啊，我们都在附近啊，所以我对小孩就是一个环境大汉的啊，我就对小孩我就爱去照顾我阿祖，我阿祖那时候八十几岁吧，七八十岁吧，嗯，阿祖那个人如果是吃到八十几岁是身体算真好哦。我阿哥已经吃到96岁才过往啊，嘿，啊，所以我对小孩我就是跟这大家是大社会大汉的，所以长照都是大部分啊，因为咱长照的对象无的确一直拢是老伙仔嘛，有过是少年的啊，嘛有啊，毛囡啊，啊，所以我是对细汉，我就是伫这个环境大汉，所以长照对我来讲，迄是毕竟是我生活一部分。啊，你做啥物？你也长照个人史吼？你有做到？你照顾啥物款的情形？有，我其实我在长照的一个领域的部分的话，我真的现在讲的，我非常感谢职场上长官们跟主管们对我的栽培，这是实在。讲到长官栽培，突然臭华裔，长官待遇他袂使了。主管跟我那个机构，长照机构的栽培，因为真正是对阮这大家的护理师真正做用心的嘛，希望大家讲会当去专业的部分吼，会当会较济，因为台湾真嘛足需要这部分的人才，所以我本地开始我是对养护开始做，养护机构型的，好、哦、就是两管的，当然呢，我怎么可以专去做安养诶？安养就是属于健康老人，好、哦、健康的老大人，啊来，搁去到专去咱迄个老人公寓，愈健康诶。哦、所以这部分的经验跟长照的经历，我基本上是对上中下游都有去接受到、嗯、因为机构也有承担居家业务、啊、还有一些孤独老人的一些送餐服务、嗯哦啊、我想请教一下，因为本节目常常都有收到听众朋友的问题，是、哦、对这长照怎么会有人感觉说怎么会说到很理想，好像政府也很重视、啊、民间也做很多，什么样、哦、有很多人说我们家有需求有事情的时候我都安排不好势、哦、所以我
今天不是主题，不是跟大家长照，但是我想要问平谦老师，你感觉现在我们台湾国内我们长照的服务还有多一些问题有待改善的，大家的需求面 你第一线啦，但我之前北方门都说到政策面的大家无感啦，因为嘿都不是我们的考量，例如要不要纳健保啦，这种事情你去算好好，我也不要算了，对不对？我想要知道是我们家的老大人，现在的人可能一家可能会有4个人需要长照，因为阿公阿嬷到100岁等退休，还要照顾嘛，爸爸妈妈，对不对？所以到底有没有什么你们现在在长照这个第一线觉得大家最期待要再改善的是什么？讲到这个议题，基本上这是很现实的问题，也是很需要的问题。我们政府现在有1966的长照专线可以用，没不对，但现在就是大大人意思说的部分，真的是大家都会堵到我就一口人而已，我一口人现在要照顾四个老大人，现在改成变成人口结构的改变，已经走到这个时候就会来了，要怎么？我们现在长照的部分的话，有分为喘息的一个部分。喘息这个部分是否我们的家庭照顾者，这个是很重要的。介绍一下喘息。就是喘息的部分的话，这是长照 2.0 的部分，专门针对我们照顾者所提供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政策。它就是希望顾名思义，让照顾者能够有阶段的时间，一个时段可以休息一下，好好的去做好自己的事，甚至放松一下，那家里的长辈有人可以照顾。但是这喘息还有分你居家型，还有你送到机构型。当然你送到机构型的喘息的服务里还是要 做体检啊，那可以天数会比较长一些，那当然每年都有它的一个额度，有它的额度在。但是这个话说回来，我一个人我要照顾四个长辈，假设这个问题的情况之下，我是不是有足够的经济能力？我有够高的钱？喘息不是不用钱呢，喘息嘛，爱情呢？啊，喘息当穿瓦固，好，他每年有他的一个扣打在呀、啊。那我要可以付多少钱？而且再来的是长辈接不接受？做这是大人，你讲你要请一个外人来处理，别讲瓦固了，一天差不多2-3点钟，有的人就其他去饭店都无爱啊，无爱就是无爱，讲安那就是无爱。对，啊，你要安怎？要安怎？要安怎？哦，要安怎？啊，就变成讲家属，跟迄个是大人，跟他沟通协调啊。我既然不够力气，我1-4呢，不是小孩子1-2、1-3呢，我是一个年轻人要1-4个长辈。这种情况之下，你说这个照顾者会不会有精神压力跟崩溃的现象？对，绝对会有啊。对，自我的话，我就会直接跟我的长辈沟通。假设他是我爸，我爸，你也要我隐瞒我来过较久长的时间，你也要我一个时间会当让我出去休困一下，啊，不然我不在条登记安呢。现在政府可以派人来替我来照顾你2-3点钟而已，一天2-3点钟而已，让我休息一下，你爱我这个时间，你爱我这个空间。1966的长照专线尽量善用，但是我们跟长辈的沟通协调，我们不是不要他，因为他会很害怕失去你，走了你就是故意要跑掉，不要他，不照顾他，这他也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情感上的恐惧。但是也有很多更多的长辈是不愿意接受外人的照顾，那就变成一种情绪勒索。我觉得平谦，其实这个几乎很多人都遇到，尤其是差不多现在50-60岁这一代，咱听众朋友，我在这部真侪50-60岁，我也是50-60岁，我50-60岁，我也是啊。咱的长辈观念我那个在你跟你的经验，一种四代同堂、三代同堂，感觉大家要做会啊！我一世人就是请用囡仔嘛，是啊，现在有需要囡仔，哪会无要亲身甲我照顾？我捌听老大人讲吼，唔是家己愿意，无愿意，亲情的讲话。好，那伊那唔是伊的囝儿，亲身来个照顾，第一亲情五十面头前无面子，你捌听这种话无？有啊，这是什么心态啊？你不看这有案例不？有啊，有啊，可还不在少数嘞，有啦，尤其是南部的愈侪，中南部的愈侪。你捌有记得什么款的故事哈？有啊，有啊，起码现在进行式可以跟大家分享看看你知道的故事，稍微把他那个隐私不要讲出来哈，卖咱家公司下人，嘿，什么款经历？起码就是一个孤囝，孤囝，哎，就是。伊嘛讲，甲因阿母啊，因两个人，伊嘛就是因甲因阿母啊两个人尔，因阿爸过往啊嘛。阿姨有娶某无？有娶某，
有娶某，按个婆媳永远是重大的问题啦，吼，诶，永远问题啊，所以诶，新妇想要讲，把阿母送去。上去安养机构住啦。啊，阿母是有啥物身体？即马达到有点仔失智啊啦，啊，进前是无啦。吼，阿哥嘛就过一个囡仔，是孙就对啊嘛，是孤囝孤孙尔。啊，即马囝就无爱啊，即个后生就无爱啊。伊个问题，伊个理由就是因为伊嘛是一个大家族啊。吼，虽然无住做伙，阿哥大部分拢住附近尔啦。啊，嘛是惊讲吼，伊也带阿母上去，卖讲上去啊，小块阿母有点仔无爽快所在吼。啊，讲有点仔代志吼，但亲戚五十讲，哇，我亲戚五十开始个开始在因个因囝就开始在压力啦，就在讲啊。啊，你那会当你顾恁阿母，啊，你那无带恁阿母去对呾，啊，你那无好好照顾恁阿母，啊，无恁新妇是咧创啥？都拢安尼过来啊呢？啊，问题囝毋免上班呢，囝无去上班，问去讨趁一个一口灶爱三代呢，阿母爱饲某个，甲囝爱饲呢。囝爱上班，大家一般会了解。但是人就会讲，啊，恁太太、恁新妇啊，那、你、那、那也无要顾。新妇嘛爱上班啊，啊，两个拢爱上班，就是你讲的现实面。现实面的问题啊，啊，即马要安怎？啊，即马就是到等于是讲的迄情绪压力就来啊。亲情哥再把讲一个，迄、那个讲一个三姑婆、四金婆、六七公，大家拢加在在这个后生讲。加、欸、金婆、七公是拢有过劳大人吗？真够讲人啊，应该其中一世人拢有过劳的吗？无啊。基本上有的有，有的无。基本上佮讲转来，因大家今日时阵嘛无安尼同讲啦。啊，就有嘴讲别人，啊无嘴讲自己啦。你安尼讲，我有一个灵感，就是讲，这是反映一个集体恐惧，你知影无？所有的长辈老大人喜欢互相提点别人的子女，讲，因为他们很害怕有一天自己轮到的时候，社会风气子女不照顾老人，安尼变孬。可能我刚刚我从心理层面来看，可能反映一个集体恐惧，所以我们一直要维护子女，不能把父母送走。但是我刚刚讲，你一定有一寡辅导的经验嘛，吼。爱安怎讲？咱听众朋友，那即马等的拄着安尼这种的沟通的问题，一定讲感觉压力足大的，罪恶感、愧疚感，吼。迄啰，刚刚讲我就力有未逮。但是实在我也不是最好的照顾者的人才啦，齁，我们可能很多人都不是照顾者的料，要怎么样来克服自己的心态啊，跟长辈跟亲戚这些沟通，齁，你有没有什么经验，齁，上好我有两句的对方就会知点起的那种有那种应对方法吗？两句的啊，说我是因后生的话啦，齁，我刚才我们这辈啊，我们金伯来要讲讲，我会答应讲啊，无恁后生安怎顾你嘛？你同我讲啊。嗯，你讲两句话嘛。恁后生新妇安怎顾你？同我讲。啊，伊若讲，安尼后壁我会晓接咯。伊若讲，伊若点起意思就是讲，伊嘛是反应焦虑，因当嘛无偌厉害。啊，要讲大家讲啊，这边就是安尼嘛。系啊，吼。啊，伊若是真正点讲，因囝新妇偌友好吼。我有下一步，你有下一步不？因为真正讲因囝因新妇足友好诶，拢无像你安尼。好、哦，啊你后来不讲啥？啊，你话讲阿伯，啊我免讨趁吼，啊遐因拢都有钱呢。吼、哦，阿、啊、姨我免讨趁，我嘛是爱上班的，我嘛顾我老母啊。我是讲我的时间爱上班的时间，我是无法度，我请人来顾啊。你是诚意派，吼、嗯，诚意派就掏心掏肺说出自己的困难，吼、哦嗯。我当下亲戚我真的太贵。安尼尖酸刻薄吼，我是建议讲，你拄只平前即久甲问落吼，啊伊若真正顶讲因囝哩偌好吼，你阿讲哇，你写足好命吼、好命是福报吼，但是我有读佛经吼、你若乌白爱顶吼、可能福报会消磨掉，后世人无通过用。阿姨你遮好命，金宝你遮好命。这人间少有哈、哦嗯、啊你参考一下哈，后面是唔通电，有钱啊电你去用抢哈。我觉得应该是这样子反其道而行。他如果说他不好，他就会点点嘛哈、哦。啊，如果好，就这个我的灵感是来自于很多老人家想要问人讲，你奶伯要结婚嘛？系，老你几岁啊？阿奶伯结婚哈、哦嗯？啊，问讲阿哥，啊你嫁高中是偌好吗？哎，像你一样的原理，头一句都点起。哎，就讲高中真高哇！啊，咱查某人有一个娃娃吼，哎呀嘞，老来我嘛有生囡仔，有一寡安心嘛，安尼吼。啊，我讲后壁就是接我拄啊迄句，
阿哥，我恐惊我无你遐好命，我怕去算命吼。阿哥，我命盘无你遐尼侪福星吼。啊，我希望我后世人都爱生做阿哥你这种命吼。啊，阿哥，我甲你讲，即卖人离婚足济，婚姻歹足济，你是唔通乌白乱订啦吼？我是你的时阵无要紧，你还一个朋友订，无人要甲你做朋友吼。大家婚姻是食苦的较济啦吼，啊，你就点起来，我抓袂过找你麻烦啦。同理可证啊。哎呀，哎呀，同理可证，同理可证。所以这我刚刚是安尼啦吼，我感觉讲，其实我问我家己，我感觉我若老，我咪惊，我会惊讲无人甲我照顾，啊，伫个身体无法度，因为无得自我控制的时阵，你失控感、恐惧感、无力感，就咱当然希望讲咱上亲的人伫个身躯边，哈，会使予咱安全感。有当下领导伊咧甲你讲吼，实在是顾的技术足歹的啦。像我之前捌看老大人，伊讲吼，伊来去变数吼，啊，家己无法度弯起，啥个都爱人家切。讲实在吼，伊讲因兜的迄个外用吼，拢切甲真好。但是伊都就爱因早跟人家切，因为他会觉得说那种事情给外人弄没有尊严。但是因早跟人切，拢切袂清气。一点点，咱这波讲较粗话紧吼，一口拢塞油啊，口掉啊。但是一定要因早跟人切，哎，因早跟人都弄袂清气。我讲啊，你既然有这个感想，你哪会不爱转啊？就是你女儿就不擅长这个，都卖好伊做，伊讲袂使。还是一种感觉。我们在一些感觉上是每次他早上给他冲去，他就会想起当年他在帮女儿擦屁屁的时候有一种母女的连结，他就会心里得到安慰，还是这样不晓得。但是买了像这款的情形，如果有来心理咨商，我们都是想办法让他注重在比较好的相处品质。你嫁到这些有做事情吗？有为我开多少钱，用多少时间，人有亲身来吗？那如果这个东西磨损了你们相处的情感品质，都不计得啦。你有看一个人，刚才是来行债，还债般的每天来打卡呢，然后啊，无主动要跟你讲什么话，也不会跟你抱，也不会无有亲近感。你不如真的这些事情找人来分摊掉之后，美术人工阿阿伯有洗碗机了，两个人会使坐遐开讲。我感觉这点可能。你如果没办法立刻转到说长照是社会公责任，你觉得是私责任，可能先注重相处的品质啦，我觉得这点是比较重要。那后面也可以请品谦老师来回应我们，如果大家有什么长照的问题心情，你可以给我们留问题许愿词，有闲再请你来回复。好啊，没问题。好，我们待会来讲一个很酷的议题。今天我的来宾是法鼓山社大讲师林品谦，可是不是要讲佛理、佛理是在我们生活当中到处存在是、但是这个刚才第一段大家有理解到品谦老师是专业的护理师的背景，然后也是长照的讲师，自己也是长照第一线有参与，你有参与经营跟服务都有哦，对，都有嘛，都有、所以这个个人也有相当充足的家庭长照经验、但是呢，我发现品谦老师还有一个关注点，是这点、我从来没有在节目中谈过，就是老年犯罪。是相当讲到老年犯罪，因为之前我们熟悉是因为我另外一个节目公司的节目做监狱的人权，是还有人就找到品谦老师，是竟然有一个议题叫做老年犯罪，那种就是说老年就比较不犯罪啊，比较不冲动，你看你有他、这是你研究的一个主题，大家没有听过这件事、什么叫做高龄犯罪十年翻倍，意思我们的老大人都在犯罪，不是这样说的啦，基本上我们这时代人要犯罪大部分都是靠不离三种不得已的事情才会去犯罪，为什么会犯罪，大部分就是因为经济，经济问题，另外一部分就是因为他们老了没人顾，经济我知道没钱通好吃东西，全便利商店拿一个胖的拿一个什么这个偷窃、我不知道没人顾要怎么犯罪，因为没人顾去坐到有人顾啊，
真正有人安尼吗？啊，来，咱来看一个寡数据吼。基本咱差不多去年吼，一百十二年时阵吼，咱美国112年时阵，日本甲韩国唔是拢今仔日讲下流老人这个议题吗？啊，下流老人就是咱就是咧想讲啊，因迄中介拢无固定的收入，啊，如果无请人。啊！伊就去想讲啊，基本上就是去犯罪，去人家去关，安尼在家内底唔就拢有判吗？在家内底有判，就袂有孤独感啊！啊，三顿够人顾啊！在家内底够有御医啊，唔是迄个御哦，唔是皇上的御哦，是做牢狱的御哦，有御医够有人顾啊！啊，所以伊这边还到钱的问题啊，啊，冇人啥少借问啊，所以经济部分啊，甲有人来陪判的部分。伊就较安定啦。啊，日本甲韩国有重视这种情形，哎、啊，迄是用什么方法犯罪？为着要入去住监狱宿舍犯罪啊？要犯什么罪？上基本的，我今麦研究的部分看的拢是上基本的用偷物件，比如讲偷摕物件会入去关吗？偷摕物件会入去关啊，因为你无在条搞南迄伊拘役罚金的时阵，你来台底去关几工啊？这法律的部分会当请教律师啦，但基本上我知道是安尼。啊，你去入去关的时阵，啊无，总归你去内底，去派出所内底，伊嘛爱照顾你三顿吧。有影，啊，佮有一寡活动，晨操、团体活动，有影。所以你看哦，我们这边的一个数据哦，2022年，这是台北市警察局刑事警察大队公布的统计数据哦。2022年60岁以上中高龄犯罪的人数有5864人，嗯嗯，好，2012年在十年前只有2569人，嗯，不到2022年的一半，但是在往前的十年，2002年只有872人，哎、欸，不到2022年的15%，哎，想要有多大变化？而且因为社会变迁啊，咱的文化、咱的价值观、咱的经济的结构全部拢在改变啊，啊，讲咱是大人60岁、65岁。还有一些没有办法有正常的工作能力的人，他们怎么办？可能因为车祸或者是意外或者是疾病，甚至是单亲的家庭，他们怎么办？还有甚至脑麻的孩子，这些家长他们所承受的压力，那因为孩子脑麻而夫妻离婚的也很多啊，嗯嗯，他们怎么办？嗯，因为怎么，所以很多是大人，我研究了后我可以看到，想到2022年的部分，中高龄犯罪70岁以上的老人犯罪人口有高达1653人呢，其中犯欠盗罪的人就有437人，占总数的1/4耶。哎，这个数据看起来是很惊悚、很恐怖的事情。对，这是真的。那今年，假如我们已经2024年了，年中间，只要再统计一下2023年。的一个数据的话，会不会比2022年的数据来的更多？我相信是会的、哦，因为我们的通货膨胀很厉害，而且还有一个很现实的面，就是假如咱家是大人，无厝通住，伊是用细厝的，做些厝头家是无爱细厝，好遐是大人，是安怎？因为风险悬啊，第二可能你无头路，你无收入嘛，第二你也无家里是谁家里住，你打一口人。万一人安怎，你已经厝摆无人敢住？对啊，这是做现实的问题啊。啊，这边如何是好？这嘛是一个社会问题啊！啊，这社会该变要处理。这个问题，今嘛国内敢有人在关心嘛？哈，犯罪的问题吗？老人犯罪的问题，目前该别个讨论到这个是部分。因为你讲的这日本加韩国哈、我有看到一挂报道哈，比如讲日本的监狱堪比养老院呐、这也是品谦老师找到给我们参考的资料吼，有影日本住家家吼，莫讲真爽快啦吼，应该讲品质够袂，品质袂讲真歹吼，如果大家长一下见识，想那我就用公话讲，日本监狱堪比养老院。日本法务省2020年有公布一个犯罪白皮书，显示的也是。2020年、哦、老年犯罪率占所有犯罪的22%，其中70%以上，就刚刚看我们跟我们国内的
那个 pattern 那个趋势有类似，就七成以上的老人犯罪是情节比较轻的偷窃罪，是，那就真的让人不禁去想说，偷200日元的三明治，200日元的40块、40几块、差不多了、哦、的三明治，对，可能 7-11 的、哦、嗯、哦、还是 Lawson、哦、罚金高达840万日元哦，哦，日本当刑啊，嘿啊，百多万台币哦，啊，规叫你关就好啊，对哦，哎、欸，或是你可以缴840万日元，为了那个台币40块的三明治，或者是坐牢刑期延长到2年呐、啊，哦，这是日本之前的做法。我这段你和我这资料，我台我干嘛就触别？就是当初会重罚，是因为太多人去偷这个小东西，所以他就让你偷小东西罚很高，或是要坐牢2年。结果有一些想要回到，这句话很有趣，想要回到监狱的惯犯老人家哈，去抓两年就要搞啊哈，出来我们家因为假释无哈，假释啊，经过来淘汰这40块三明治，我都会再过礼拜两年啊。伊没算你假释，伊嘛不爱假释啊。啊，出来无人告，伊要出来创啥？而且伊老啊，伊出来第一嘛找无头路啊，辛苦无钱啊，第二嘛无生出通大啊，搁要流浪吗？啊，第三厝里外口也无人啊，伊要找啥物人？有了解。我了解，但是这绝对不是鼓励大家去偷三明治，因为你在台湾偷三明治可能没有办法进这样子的养老院，也没这样的监狱啦，说实在，那是日本啦，那是日本啦，那个，咱之前那什么李宗勇理事长有来说，他去日本去参观，说想希望说台湾的安养机构，还是老人的活动中心，能够比照日本这样子，那像蒙特梭利，你知道吗？我听到很心酸的，然后一个人进去自己可以挑一个就是一个 task、一个工作，你如果小孩去蒙特梭利幼稚园，他们就有很多的教材嘛、小孩有、我今天要做菜、我今天要串珠珠、我今天要弄水或什么，他就是老人院，你要做一个运动、然后有健身房，健身房有不同的器材、你走到不同的器材就有专门的教练来帮忙你、而且你今天要玩桥牌、还是要看电视打那个 电玩，非常非常的舒适，但是台湾距离这个还有一点距离，所以大概不用担心，我们节目讲完了之后老人家都去偷三明治、各位长辈，我是阿辉，这句你要听清楚，不能听不对，你在台湾偷摕三明治是没这么好看、所以我们讲的目的是要重视老人的问题是啊，不是跟大家说监狱把它改成养老院，这一点一定要强调。好、接下来请问一下品谦老师，你看有日本放送协会有去采访日本的府中刑务所、有3200名人，你跟人说的那是怎样参加养老院、里面是什么样的生活？你知道什么叫做客制化吗？客制化就是我要什么照我的配啊，是啊啊，所以它里面就是这样子啊，你一个长辈进去住监狱里面，因为你身体不行，因为你牙齿可能不好，或者说你有三高，他为了你，他可以帮你客制化你需要的食材让你吃、真的是这个样子的哦，真的是这个样子，而且他每天的那个生活是非常规律的，生活很规律、对咱许多人来说他是很需要的啊，有影对啊，去哪里可以找到一个让你有营养师帮你做客制化的饮食，让你吃三餐、你在外面自己弄也弄不了那么好吧，而且不用缴钱，对 啊所以会拖垮整个国家的经济，绝对会嘛。这有一个数字、3200名人犯，这是一个大监狱嘛，对不 对、平均5名犯人当中有1名65岁以上的老人，对 M 的1/5啊，刚刚现在超高龄社会赶快呢？外面是什么人口比例，监狱里面就是什么人口比例，你不是刚刚叫做触鼻吗？你刚刚叫做触鼻吗？来啦老师你又继续说啦、你很重视吃，所以你比较提到食物客制化，人家还有别的散步啦活动啦，这是做什么？这个就要讲到的一个生活的规律性。拍摄我台南人，所以我吃名叫做注重的。我知道啊，你吃很甜的，你知道吗？我也知道我吃很甜的。好，不要现在突然讨论台南的食物了，来继续。
因为哈，那生活都归入哈，就是个基本的，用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嘛。啊，所以哈，因这是大人时间到，刚六点就准时起床，对因来讲，这时间太拄啊好嘞。我昨个听我朋友讲，吼，伊甲因阿爸为着要甲因阿爸八十几岁时大人去散步，要希望让伊个脚头骨拢惯习到四五点就起床啊。啊，所以六点起床，这可是毕竟是监狱，也要考量其他人的需求，所以六点起床基本上对长辈来讲是刚好。对其他人来讲，是真的刚好。我现在都六点就一定醒过来，今天爱上课啊，啊起来都散步活动，爱运动了，嘿，爱运动、哦、啊，所以因去这刷牙、洗脸、这草操，一早点就开始散步啊呢，啊对，他可以做一些手工的一个活动嘛，手工的长辈们比较功能性良好的，做一些手工的活动还可以赚点零用钱啊。我来唐家这几股啦齁，我跟你讲哦齁，下午三点之后活动做完，还有专人照顾进入我呼噜齁，嗯，我呼噜这种呼噜浴场泡澡的，对呀、啊，晚间啊，还有监狱的药局、嗯、分配药物给每位，这刚才当护理师哈，规定来都提你的药啊，用一个口啊提来哈、嗯。然后呢，为防止失智症恶化，刑务所还引进益智游戏。你看啊，那个小监也比我们的长照机构还要好吧？所以日本监狱他们说堪比非常廉价的老人养老院啊。无言的 NHK 在这个报道齁后面有拍到有老年族群们讲一句自嘲的话，嗯，對，为了自身健康每年要做两次牢，调节身体健康，跟咱咱做回来齁，就调用起来哎啊，你做一个月两个月好进去出来，哇，身心状态变好了，嗯，对，因为生活规律的继、啊、续在社会上消磨、喔、对啊，磨到差不多啊，爱入去保管去啊，对啊对啊，过来淘汰一些东西，这已经变成是日本 NHK 有报道的社会现象，是台湾如果没注意不知道有机会变这样吗、喔嗯、我说有机会这句话也是 很好笑啦、喔、第一，你监狱如果没有办法搞好啊，也不会啦齁。嘿、啊、如果你社会搞好一点啊，也不用啦、啊、所以到底等一下就依你的看法，我们应该要注重什么让这个老年人不用被逼到这种绝境啦齁，我们等一下回来谈。品谦老师，嗨，所以我们国内对于中老年人的像这种经济啊心理的空虚可能会走偏了，或者说出现社会极端的异常，这种老年犯罪的进监狱养老的现象，我们是有渐渐的在做一些什么有帮助的事吗？有哦，我刚进入这点真的做得不错哦。咱七月十五就是咱顶个月嘛，现在八月份到一个月以前吼，咱政府有三读通过劳基法部分条文修正案，伊就放宽六十五岁强制退休的年龄的规定，就比如说你六十五岁老公你不用一定要退休，就是说你老家吼跟你说个好事啊，愿意的话啊可以当做，咱就继续做啊。对咱时代人来讲有什么重要？非常重要，非常重要，重要在对大嘞。讲一句实在的啦，啊，真正无钱是无尊严啦。啊，长照吼，除了身体勇健健以外，上重要的因素就是爱有钱。啊，真正无钱吼，有当下是会压垮长照最后一根稻草。另外一个就是照顾压力的部分。是，好、哦，所以咱今嘛，咱比如讲吼，以放宽这条法律来部分，像阮机构内底啊，阮就学姐嘛。他们都是退休了来者，护理师学姐，哎呀，这样可以减少护士荒啊，对不对？这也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其实你说六十五岁的护理师哈，真的都还很有体力啊，都现在的一般的人都没退啊，都搞对，为什么要六十五岁退休？啊，政府规定呢？对，就是要与时俱进嘛、嗯。因为其实现代人的比较注重身体的养生啊、运动，所以六十五岁到七十岁，其实都看起来。都少年的啦，真正中少年的，所以要延长。哎呀、啊，啊讲，另外一部分就是吼，咱啊有钱的话，去辛苦嘛。第一，咱慢慢来，家里是在讨钱啊，啊，而且可以当负担咱厝里的经济开销。啊，你若去厝里讲话，你嘛较有尊严，
也较有话语权，而且这很实的，你请另外一部分，你也活到较快乐啊，因为你有工作继续做啊，你会觉得你被社会是被需要的，而且你是有用的，而、啊、你可以好好照顾好自己啊，这个很重要，也很实在啊。嗯嗯。哦，所以政府他修订年满65岁以上的劳工，只要雇主 OK 达成协议，你又可以做，那进去继续在职场上发光发热，有何不可？这是一个我觉得必然也必须的方向，因为定退休在65岁真的不太符合现代人哈。是。那不过听到这一点，年轻的听众朋友都说啊，所以我们。要熬出头又更加的困难了啊！对啦，各位这个人哈，愈起来愈久啦哈。古早差不多真侪哦啊，60岁，对啊，伊都要退啊，我都会使起哩啦哈。进美术刚才迄个英国的那个什么，查尔斯王子，因为。你妈妈就等会修炼，当然讲那女王女天公希望像女王一样嘛，但是这伊吼想要做国王，想要变成 king 这个心愿，一直等到伊做老人。当初甚至有声音说直接跳过他传给儿子算了啦，嗯嗯嗯，对不对？哈，对啊，对啊。所以现在其实也有一些40岁中生代的人听到这个事情之后说，你干脆改到80岁好了，反正我永远上不去哈。所以我觉得这也是政府要多面向考量，跟不断的要跟社会现象跟实际的数字，尤其是中小企业，对对，要其实进咱来讲年轻人的议题嘛，就港口年轻人无法都欠钱买厝，然后他们升迁无望。欸、我这句话不是我说的，但是很多古代人就说上面那些人怎么都不能说年轻人看着上面的主管都希望他们倒下来了，但是好像也不是差很多，就是那种感觉。有没有其他的办法？因为我看到你说你一个观察，如果是由政府来聘请这些从他本来的地方退休的人，然后把他投入到社会其他需求的行业，其实我觉得是可以双赢啊。你也不用说让每一个机构公司都很老化，永远都在被65岁、70岁的主管继续管。然后你怎样？你知道我们在医院里面有很多老教授，嗯，那我们以前有一个老教授。从我很年轻的时候他就已经是神一般的教授，他都会来帮我们开讨论会，嗯，那我从20几岁、30几岁、40几岁他都还在开讨论会。40几岁的时候有一天说，请问礼拜六大家有没有空，某某教授要退休了，荣退。我们大家都、哦、好高兴去帮老师荣退嘛，荣退之后我刚好也换了一个医院，嗯，我换了一个医院之后看那个行程表，哎、欸，怎么下个月又是那个教授要来督导咧、嗯、我想说他不是荣退了吗、啊、他从前面一个地方荣退、嗯、现在被聘请来这边当荣誉的指导、嗯、这个教授的退休会我总共收到邀请荣退3次了，哇，好，退而不休，对，退而不休了。很多老人会说退而不休，可是如果你退而不休是像我们这个教授这样子，他不是占人家的名额，是荣誉职，是，然后一直传承他的智慧是很好的，是，他也不知心，是。但是你如果是说哇65岁、75岁你都还不用退休，然后一直占着人家的名额，就机构老化啊，嗯哼。所以我是刚刚说你说的这些，你说日本这些池袋观光景点购物，有看到是什么观光景点那种政府经营的，是特别请高龄长者对来服务，对，来当服务员，对，是的啊，那种去纪念品店东西，对，类似像这样子的，对，没错，哦，都是长辈哦、啊、阿公阿嬷长辈来帮我们结账纪念品，是啊，帮你贴一个小袋子，是，小铃铛这样子，哦，是很温馨呢、欸，很温馨啊。那个而且他们门口他们就会有特别提示啊，长者服务区，类似像这样子一个标语，然后他们就会知道这是政府的特别请高龄长者他们去在边工作的，他们是有领薪水的，所以连长辈在那边服务的也很开心。但是他们政府还会派一个人去在那边做督导，去看着他们，去管理他们。那你觉得这个在台湾要派去哪一些服务？你刚刚讲65岁以上，我觉得还可以当长照
照顾员，我想六十五岁还有力气了、啊、可能也比较成熟有经验，搞不好比小伙子更会照顾，对不对？没有错啊。还有什么可以这样子高龄长者可以有多一些就业机会的跟社会接触？我看过一部电影叫做高龄实习生。嗯哦，我觉得那个长辈那个主角是真的很了不起。所以说他刚刚邓医师有提到说，假设我们今天在这个该机构六十五岁了，我退而不休，我不见得一定要继续站在这个主管的位置，我退下来让其他的年轻小伙子上去上位当顾问，当我可以当顾问，或者都当其他比较不会占缺了的一些行政职，或者薪水不要领到那么多，是或者会办薪这样子的、哦、然后我可以继续在为这个公司服务，这也是一个很好的方式。所以你刚刚说的跟雇主协商就是谈这些事情，是事情，但是我觉得这是要全面的企业跟政府有个配套措施，因为现在政府针对高龄长者们去就业这个部分是有补助的，那这详细的一个额度我是不晓得多少。哦，是指65岁以上吗？是，他们就是鼓励中高龄再回归职场。所以我如果聘用65岁以上的员工，政府会给我的公司、嗯、是会有一个补助款。对啊，我觉得这个是应该的，这有个补助款已经有了，是已经有、哦、本来就有。然后那个我同学他在跟我，他们刚好是端午节的时候从日本玩回来跟我讲这件事的时候，我听得我很感动，我真的非常感动耶。而且他们门口就会先跟你讲，我这里是政府聘请长辈来这边做服务员收银员的啊，他们一看就知道了，一看就知道啊，里面就是长辈，然后大家乖乖排队都非常有耐心，就是类似像买那些纪念品啊回去啊收银员啊，对啊，很棒。其实我觉得有，如果你说有补助站我就可以了解，因为我最近有感受到特别在某些，我们不要讲牌子啦，某些连锁的像素食店柜台以前常常都是刚出来打工的什么20岁的年轻人，我现在发现其实很多都是那个阿姨阿伯、嗯、阿姨加油这也是啊，好，加油站嘛开始啊，嘛是开始有啊，对对对，差不多那种差不多40、50岁、50、60岁，也是多人加去加油站、啊，买个汉堡啊，哈，我讲的已经是米汉堡哎、嗯，为名为主的哈、嗯，你仔细去看很多很多，我想他们企业可能有在采用这样子的方案。那一开始会觉得说，我有一个朋友很好笑，他说他一开始很不习惯，因为他觉得去哪里都遇到他妈妈、嗯、阿姨一样的感觉啦，哈、嗯，可是我会觉得说，你会习惯的说这些地方就是比较容易一个工作，不会被太吃体力嘞。我们就让长者有更多服务的机会，其实对整个社会还有无形中改善家庭里面很多状况。如果你父母还可以做个轻松的工作、哦、他不是去长照那边、哦、坐在那边、哦、很无聊，他是能够去素食店打个工、啊、可以看看现在的年轻人，偶尔还跟人家聊个天，会减少他的退化，是、哦、所以大家可以考虑一下。那我们非常感谢平谦老师今天给我们带来新的视角啊，这个监狱权益部分的部门也可以参考一下、哦、老年人也会在监狱里面出现越来越多，对啊。好，那今天就带给大家一些新的思考了、嗯、有什么回馈请在我们的节目下面留言，谢谢，谢谢，感恩，拜拜。